电视上，卑南国中英文老师张嘉颖的母亲难掩多天来的痛苦，令堂内放声痛哭。甚至因为灵堂布置和预期不同，情绪激动，因为这是做母亲的送宝贝女儿的最后一程。你考上了，各项英检也都获得高分，百般很少赞美别人，但私下却是以你为荣。31岁的青春年华，你却离开了。短短几句话，张嘉颖姐姐却好像怎么都讲不完，数度哽咽，在场的人也频频拭泪。31岁的张嘉颖大学毕业后自愿到台东偏乡服务教英文，一待就是5年。卑南国中学生也带着纸鹤卡片前往告别式，要送老师最后一程。台铁的错真的非常对不起我们史上的民众哈，这些后续工作从优处理。卑南国中柔道棒球队成员和老师一行25人到韩国参加交流活动，21号返程时却搭上死亡列车。罹难的英文老师张嘉颖在举办告别式火化后，家属将他带回新北市进行树葬，而他的妈妈也决定将台铁所有赔偿以张嘉颖的名义捐给台东家福中心，让女儿可以遗爱人间，继续照顾更多偏乡的小朋友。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更多的